Hello，大家好，欢迎继续收看由我们苏平方为大家带来的木头课程的 Java 课。今天是 Java 课的第五次课，然后这次课呢，我们承接上节课所说的，我们要讲一讲这个构造函数的问题。好，那么什么叫做构造函数呢？它这个构造函数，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它的定义。然后咱们好多书上和网上的定义呢，就是比较抽象，比较不明白，让咱们，然后我就用自己的话来总结了一下，就是说，当一个类，就是咱们这个类和对象这两个概念，咱们在面向对象的时候已经讲过了，是非常重要的两个概念，这里就不具体说了。然后就是说，这个构造函数呢，就是当这个类被创建成一个具体的对象的时候，必须调用的一个函数。然后呢，一般情况下，咱们如果什么都不声明的话，就是一个一般情况下系统就是自动的隐式去调用这个函数的。好，那具体呢，我们用这个代码的形式再给大家说一遍什么就是构造函数到底是个什么东西。然后我们又用上节课的代码就可以了。然后这是我们的主类 test 和 set 类，然后我们新写了一个 a 类。然后呢，这句话的意思就是类名对象名等于 new 类名就是。用这个 A 类创建了一个新的对象，就是小 AA，就是一个新的对象。这句话写完了以后，就是说明了一个类被具体成一个对象，具体成一个小 AA 对象了。然后随着这句话的写完，我们就默认的调用了一次构造函数，很神奇吧？具体的说就是 new，有 new 这个词儿，new 是那个创建一个新对象的一个关键字嘛。随着这个 new 写出来，然后我们就调用了一次构造函数，因为呢。这里边我们具体那个这里边啥都没写，你看咱们这个 A 类里边的函数，什么 J 呀、K 呀、put out 跟构造函数什么跟那个构造函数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是呢，系统它默认了，它里边自动就有一个构造函数，它自动调用了一次，所以说这个就叫做隐式的调用了一次构造函数。啊，我们继续来看啊，刚才说了，我们这句话是隐式的调用了一个构造函数。这个比较抽象，然后我们现在说一下怎么能显示的，就是比较明显的看出来它，咱们创了一个构造函数，并且它调用了一个构造函数呢。首先这么着，我们再说一下吧，是为什么它叫构造函数呢？构造就是我们用一个类构造出一个新对象的时候，它必须调用的一个函数。这么说，咱们更好理解，就是我们用这个 A 类构造一个新对象 A 小 AA 类的时候。它必须调用了一个函数，然后这个函数呢，它实际的本质意义上就是使这个 A 对象不是 A 类里边，就是构造出这个 A 里边的东西初始化。具体我们先显示的表示一下它吧，就是首先我们这么写，它显示的是这么写一个函数，它这个构造函数必须和类名是一样的，类是大 A 的名字，然后我们这构造函数也是大 A 的名字，然后这么写，前面呢。什么都不用加，什么都不用加。然后，比如说我们这个构造函数里边写一个，system 点 out 点 printf，里边我们写，里边写个什么呢？写一个，构造函数被调。用了，好，我们运行一下，我们看，构造函数被调用了，就是因为随着这句话的写，因为这句话是一个类名，那个具体成一个对象名，随着这句话的生成，然后呢，这个构造函数也被具体调用了。如果说我们把这句话注释掉，哎，注释，然后这下面又这也注释掉。然后我们再运行一下，结果一看，结果什么都没有。所以说，这个构造函数就是随着这个类被具体成一个对象的时候，构造函数也就必须被，就是构造这个对象的同时，也被这个调用了，就是这么一个意思。好，我们下边呢回到我们的这个 PPT，咱们说一下这个构造函数特点。它的特点呢，就是第一个特点是函数名与类名必须是相同的。刚才咱们写了，这个类名是大 A，函数名也是大 A。然后呢，前面它不能有返回值。刚才咱们写的时候也看了，就是
咱们这个大 A 前面什么都没有，就是它们不能有返回值。然后下一个特点呢，就是可以有参数，也可以没有参数。咱们写的是没有参数的那个，就是可以演示一下，刚才演示了一下。然后呢，第四个特点是一个类可以有多个构造函数。这其实第三个特点跟第四个特点可以结合成一个特点，就是比如说我们可以写一个没有参数的构造函数，然后写一个有一个参数的构造函数，再写一个有两个参数的构造函数。所以说这一个类里边可以有好多个构造函数，根据我们的不同的需要呢，我们可以写多个构造函数。当我们想用这个类构造出不同的这个对象的时候，我们调用不同的构造函数。具体来说呢，我们刚才讲了，我们这个那个构造函数的目的呢，是让它这个那个构造这个对象的时候初始化，就是比如说我们现在写一个有一个参数的构造函数，这个可我们写在那摆着，我们再写一个构造函数，现在写一个参数了，就是这里边写一个 ntx， 然后呢我们写 i 等于 x， 这句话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构造函数就是调用的时候，如果说我们往这里边写了一个参数的话，它就自动调用这个构造函数。比如说我们写一下啊，就是我们这句话，你看啊，这句话构造出来一个 A 对象，它调用这个构造函数，然后我们运行一下，哎，这个构造函数被调用了，我们看它是调用了第一个我们的这个构造函数。然后我们想用构造就是调用第二个构造函数的话，我们就这么写，就是往这里边写一个，比如它不是一个传参，我们写一个7，保存一下。然后呢，怎么验证它呢？就是写个7，然后我们要 put， 我们写这里边写一个那个 system 点 out 点这个写 i 等于 x， 这么写可以明显的看出来。我们再现在我们写往里边写了个7，我们再运行一下看，哎，看见没有？当我们写 new a 括号里边7的时候，就调用了这个对应的这个有一个参数的构造函数。然后相应的呢，我们比如说写三个构造函数，不是写三个参数，就是 ntx nty ntz， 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里边的这个属性，把这个 ijm 都写进来，就是 i 等于 x， j 等于 y， m 等于 z。然后呢我们调用这，然后我们再调用这个，比如说我先保存一下，比如说这个我们写往里边写789，然后呢我们再调用这个 output 函数， putout 函数，说错了， putout， 调用这个函数，这个函数不就是输出里边咱们看这个 i 跟 jm 都是什么，这里边的值都是什么。一开始咱们没有 ijm， 没有赋值，但是呢我们写了一个有三个形参的，有三个参数，分别是 x、y、z 的一个构造函数。这个构造函数的意义呢，我们想就是通过这个构造这个对象的同时，把这三个数赋给它，让这里边的这个三个属性、三个这个静态变量都有值。我们就可以这么写，然后我们运行一下看，哎，789 putout， 就是我们用了一个 putout 函数。那个显示出来 i 跟 j 跟 m 都分别是789，所以说构造函数就是这么一个，就是这么一个用法吧，对吧？好，然后我们再回到我们的 PPT， 然后我们说下一个。注意，我们要用构造函数的时候，就是说任何一个对象被构造的时候，一定只调用一个此类函数，就只调用一个构造函数。无论它有多少个构造函数，生成对象的时候它只调用一个，这个要注意。具体我们看一下，就是比如说我们想就是有一个无参的构造函数，我们再写一个无参的构造函数，哎，我们这么写，写两个，哎，你看立马它就报错了，这个软件它立马就报错了，因为它只能调用一个构造函数，因为这两个是一样的，这两个都是没有参数的构造函数。如果说你开始，你比如说你写了一个这句话，写一个调用一个没有参数构造函数，写了这句话的意思是它没有构造函数，不是没有参数的，调用没有参数的那个构造函数。但是呢你这里边有俩，它不知道调哪个，电脑它不知道调哪个，所以说它就只能调用一个，就这么规定的，就是一个类被举成一个对象的时候，它就只能被调一个构造函数。
所以说，就是这个，它就是必须注意的一个地方。好，那我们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一个地方。具体我们这节课就差不多了。总结一下，就是我们理解构造函数本身的意义，就可以掌握它的用法。它就是一个类被具体成一个对象的时候必须调用的一个函数。它本身的意义就是想让这个对象被具体的同时初始化里边的某些东西，比如说我们想初始化其中的一个变量，就可以写一个带有一个参数的构造函数。我们想，初始化里边的三个变量，就可以写三带三个参数的构造函数。它就是这么一个用法和意义。然后呢，我们下次课说说下次课我们要讲一讲这个 this 关键字。这个 this 关键字是 Java 里边比较用的比较多的，也是比较重要的。那我们下次课见。